在塔利班控制了阿富汗的大部分地区后，事情稍微平静了下来。一小群人聚集在北部城市马扎里沙里夫，这些人是该市维吾尔社区的年长成员。不同城市的家庭成员也通过 Skype 加入了他们。屋子里充满了恐惧，讨论的主题只是逃离该国的可能性。然而，维吾尔人还有另一个恐惧：中国现在在该地区更加活跃。美国一位高层军事官员表示，处于核武器快速发展中的中国将很快超过俄罗斯，成为美国的最大核威胁。最近，科学家们发现了一个新岛屿，而且它是地球上最北端的岛屿。丹麦科学家在格陵兰以北探险时，他们原本以为登上的是1978年被发现的乌达克岛，但他的社交媒体追踪者说那不是乌达克岛。他联系了相关部门，最后确认他们登上了一个从未被发现的岛屿。中国东北大连市标志性建筑凯旋国际大厦8月27日下午突发火灾，28层高的公寓楼烧成一个巨大的火炬，近2000人紧急撤离。据报道，至少有30辆消防车和1000名灭火人员被派往火场，大厦的供电及天然气均被切断。喀布尔机场自杀式爆炸死亡人数上升至183人。塔利班加强了该市的安全措施。国际安全消息人士在接受土耳其媒体采访时表示，他们收到情报称喀布尔将发生新的自杀式袭击。美国总统乔拜登警告说，在接下来的24到36小时内，喀布尔机场可能会再次遭到袭击。讨论中东安全和发展问题的巴格达合作伙伴会议在首都巴格达政府宫举行。土耳其外长乔乌什欧卢、法国总统马克龙、卡塔尔埃米尔萨尼、埃及总统塞西、库埃特首相萨巴赫、约旦国王阿卜杜拉二世、阿拉伯联合酋长国副总统兼迪拜埃米尔阿勒马克图姆、阿拉伯联盟秘书长阿布盖特、海湾合作委员会秘书长哈拉夫和伊斯兰合作组织秘书长乌塞米出席会议。据报道，导致气候变化的大气温室气体浓度在2020年达到80万年以来的最高水平。